可以哦。好，那我要讲下一个了。耶。好，那下一个这个东西呢，很简单哦，做个开场就好。就是说向量我们已经学了会记录了。好，那所以我们的记录方式就是在平面上看一下，在平面上找到一个始点，还有一个终点。始点怎样？算了，这个明显。我们在前面教的方法就是在平面上我开始画一个始点，再画一个终点，我就可以把向量呈现出来给你。有箭头，有长度，所以向量的两个要素都有呈现。第一个是方向，第二个是长度，那个量都有给你的。所以在平面上我们已经可以把向量画得很好。好，可是再怎么样做，我们还是用画的啦。对啊，按物理或者是科学，他希望你只要把向量交给数学家，就是希望怎样？你帮我记录之外，你还可以帮我怎样？用数字记下来，而不是在那边画啊，画我也会画啊，干嘛给你画？好，所以这个时候呢，数学家就会说，好，你今天我帮你记录了这个 A、B 这个向量，好，你不满意，好，那我们就告诉你，我们刚好有一个现成的模型，平面上有一个现成的模型叫做坐标。我们数学已经在平面上已经可以架好一个坐标，所以我们后来就告诉他说，那我就帮你把 A 点跟 B 点呢给上一个名字，叫做坐标。比如说 A 点我告诉你31，那 B 点呢我告诉你，比如说5.4号。好，按这样的话，请问一下我这样子记录的时候，有没有记录出一个方向，而且还记录一个开始，还有一个结束，有方向、有长度都有出来。所以这个时候，数学已经成功的把向量这件事情把它记录下来，用数字的方式把它记录下来。也就是说，从 A 点出发 ，B 点结束，就是从31.1出发到5.4结束。好，那这种记录呢，你随时随地告诉人家这两个点坐标，人家就可以在坐标平面上画出来。画出来的方式我画一下给大家看：3.1、5.4。好，就记录好，因为你要的向量就是从这个点出发的，从这个点出发到这个点，而且方向是这样，而且长度也就这么长，就结束了。好，所以我以后告诉人家向量的时候，我就告诉他说，我从31出发，最后在5.4结束，好，这个向量请你开始算，这样就可以了。可是物理学家就会开始说，这样好弱，好乱哦，你每次都要给我两个点坐标，那我们可不可以讲一个默契啊？就是其实我们向量呢是可以被移来移去，可以被移来移去，那我可不可以说出发的点哦，不要在那边跑来跑去，我干脆出发的点都从原点出发，都从原点出发，结束的地方呢跟方向呢来当成我向量的记录就好。所以后来他就想说，可不可以不要给两个坐标，只要给一个就好。所以他就开始把这个动作跟这个动作记录下来，就是我往这边走2个单位，我往上面走3个单位，所以我记录了这个2跟3，我在这里找了一个坐标，叫做2.3。好，记录好之后呢，我把这个方向画起来。好，这样就画好，就告诉人家说，你想要呈现的这个点到这个点的向量，其实就相当于从原点到这个点的向量是一样的。为什么？因为这个长度一样长。这个方向性也是一样，所以我们就说 OK 好了，那我们就养成下一个默契了。下一个默契就是，我以后只要给一个坐标就好。第一个坐标是什么？不用讲了，我们有默契，就是原点。所以我们就用坐标表示了一个新的向量表示方式，就是我们让原点当成出发点，而结束的点呢，就是你的向量的那个什么终点。OK， 所以我给一个坐标就可以到这里。终点坐标为 AB， 那就代表从原点出发到 A 多点 B 的方向，还有长度量就是我要的向量，这是一个新的记录方式，这样就省事多了。对，以后讲向量的话，我只要告诉他说我要3.2，他就知道3.2，好这个方向，我要2.1，好就是这个方向，长度只有这样，就出来了，这样东西。好，所以这就是一个新的向量表现方式。这个再看什么？用坐标来表示向量。好，可是要记住哦，坐标就是坐标，向量就是向量。为什么可以把坐标跟向量搞在一起？那就是因为我们数学给它一个新的定义。所以今天如果你考试的时候看到这个字，请问一下，你分辨得出来它是坐标还是向量吗？我跟你讲，我也分辨不出来，我还以为这个答案叫做1。为什么？
就最小公倍数，最大公因数啦。对啊，我都录下来了哈，这叫最大公因数啊。对啊，3.2，哎，我写1，哎，也对，没错。所以有时候你今天要告诉人家这是什么，你不能只是写出来啊，人家也哪知道你在想什么，你懂吗 ？OK， 所以我跟你讲，所以后来我们的符号表示啊越来越多，因为数学其实是很节省的，就是一种符号可以很多种表示。所以在以前这个叫做坐标，可是更早之前叫做最大公因数，现在又多了一个东西叫向量。啊，你怎么告诉人家它是向量还是坐标，还是最大公因数？所以这个时候就要开始好好的养成习惯。如果你要是当它是个点，你就写一个 A， 那 A 没有写向量符号。如果你想把它当成一个向量，就请你在前面写一个 A 向量等于。好啊，如果你想要最大公因数的话，你就写，你要么写英文字，不然就写中文字，写最大公因数 ，OK， 这样也可以，懂没有？那如果你什么都不想，也不想当坐标，你只是想当成一个答案，比如说以前常常出现一个问题，什么小明呢，他在写一个方程式 a 加 by， 加等于什么东西好，把 a 把 b 看错啊，发生什么事了？小明，就是常常把东西打翻了。哎，你也可以玩，对不对？你可以把3.2当成一个什么？一个答案的表现方式，所以我们也可以说这个叫做什么？输对。OK， 所以一样的表现方式，但是在前面的名词，只要一不一样，它就是不一样的现象。好，我们现在要讲的就是这个现象，所以我们会在前面注明一下它是向量。如果没注明的话，你就可以先把它当点坐标了。好，可是你要看环境哦，在坐标平面上有一个3.2，你那边3.2，也就是说老师它是一个最大公因数，在坐标平面上面没事写最大公因数干嘛？好，所以不要找麻烦哦。OK， 好，那接下来，那我要讲一下它的专有名词哦。那既然我都已经称它叫做向量了，你就不要再叫它坐标了。所以以后我不会讲它叫做坐标，我会讲它叫做向量。但是我要讲前面这个时候，很多人都讲 S 坐标是多少，不是？它新的名称叫做 S 本量。这个地方叫做 S 本量。那这个地方就是以前的 Y 坐标的地方就叫 Y 本量。所以这个专有名词把它记住。所以它今天可以给你一个名称叫做，我今天有一个向量 V。它的 S 分量是3，Y 分量不知道，好，那你就要写3.K， 就写好了。你不要说老师什么叫做 S 分量，就是在告诉你那个向量的坐标表示法的时候呢，前面是3，后面不知道就写 K， 就这样而已。那你会说老师他为什么不写3.K？ 他就想要这样子写啊，我管不住他，对不对？好，那后来慢慢那个向量的方向，你就可以从原点到那个点感受出来。那长度呢，你也可以用原点到那个点的距离公式。所以用原点到 A 逗点 B 的距离公式，我们好像就是这个公式 ，A 减0的平方加上 B 减0的平方，开根号就对了。所以后来我们干脆减0也不用写了啦，就直接写 A 平加 B 平开根号就对了。好，这就是向量的长度，这样没问题。好，所以从这边我就正式的把向量直接代数化了，就这样介绍完毕了。所以3次我也教了，真的，没看后面题目没题。好，那我现在要讲的是我为什么要做这样的动作，因为这样的动作可以让你的记录变成只有代数，所以将一个本来是用画图的东西，最后用代数写的话，好处就是什么？你可能什么都不用想，就是专心的算数字就好。好，所以在我们的第2章里面就教一个东西嘛，就是代数几何代数嘛。图形很难画，那我就把它转换成代数去想。代数很难算，你想成图形也可以。所以它后面我们会有一些题目，就是几何转换成代数，代数转换成几何。向量用画的，画到一半，把它用坐标记录。坐标记录到一半不想再算了，就把它想成图形去想，它就结束。好，那透过向量的坐标表示法，我就可以这样转换，解析几何的方式。好，那下面的介绍就是在介绍什么？我们前面介绍的那些向量的特性在坐标表示之后，有没有继续保留住？好，我们看一下。就是这几个运算规则有没有继续保留住？我们只要介绍第一个对就好了。第一个就是当今天这2个向量是长这样，你告诉我以前的向量是可以相加，可是以前的时候是用图形画给你看，就是这个向量加这个向量等于这个向量。好，以前用画图的，可是现在它没有图，它只有数字，它有数字了。好，那它的数字它会怎么记录给你看？看着
它会告诉你说，这里有一个坐标叫做2逗点3，那它是代表一个向量。那这里还有第二个向量，叫做3逗点负1。那我希望你把这两个向量相加。那这两个向量相加的时候，我们按照以前的习惯，我们不就是要把下面这个向量默默的移到这里来吗？对不对？我们以前习惯这两个向量相加就把它移过来嘛。移过来之后，请问一下，它们两个相加就是谁？就是它。那现在你只要告诉我这个点坐标是多少就好。你只要告诉我这个点坐标是谁就好。蓝色加绿色就是把绿色移过来，蓝色加绿色，这个答案就出来。那怎么加？我们知道这个点坐标在这里，可是这个往下走怎么走？我们从这里看得出来，它就是往前走3，再往下走-1。所以我只要在这个点坐标上往前走3，再往下走-1就好。所以我只要这样子走就好。往前走3，往下走1，那就是2加3。往下走1，3加负1。请问一下这个动作就可以得到这个点坐标。那这种感觉有没有很像这个点跟这个点直接加起来就好？你不是2加3嘛，得到新的 s。那 y 坐标3加负1，它们就是得到它。所以后来我们发现向量的加法，原来就是直接你 s 跟 s 加了，y 跟 y 就加起来了，这样是向量加法就好，所以很直观。但是我们也给你看图形 ，OK 嘛？那所以接下来放大 r 倍的时候，就直接把坐标放大就好。那有时候它也可以这样子写，这样子写就好，直接在向量的前面写一个 r， 这个坐标前面写一个 r， 这种向量表示方式前面写个 r 都可以。好，所以乘上负号就直接丢进去就好，相减就是直接相减 ，OK 这样没问题 ，OK 哦。好，那最后这个表示，就是如果他今天还是很念念不忘，想要用点坐标来给你，他说这是 P 点坐标，这是 Q 点坐标，请你写出 PQ 的向量，很简单，你从 P 走到 Q 就是后来减原来，你 S 的变化 ，Y 的变化，这样就写好。好，可是它跟斜率不一样，你以前斜率的话谁减谁没差，对不对？现在谁减谁有差会差一个符号，因为你是从 P 点走到 Q 点，看这个东西，所以你要用后来的坐标减原来的坐标，这样可以吗？好，那我这边再讲最后一个东西了。你后来慢慢的就会发现，其实坐标既然可以当坐标，好像也可以当向量，所以通常坐标当成向量的时候，我们就会给它这种感觉。O 呢，我们有一个习惯，就是没事没有注明的话 ，O 我们把它当原点。你也可以把它当别的，可是我现在想要把它当原点。所以请问一下 ，OP 等于这个有没有错 ？OQ 等于这个坐标有没有错？也没有错。按照我以前教法 ，PQ 向量好像就等于 OQ 向量减掉 OP 向量，有没有错？老师，那就是这个减这个，对了，一模一样。所以我也可以用向量的说法去说明为什么是这样子算的。OQ 减 OP 嘛，这样没有？好，大家看这个，就这样。好，那我们讲最后一个这个，之后就写题目了。再跟这样，好吧？那讲完这个，就请同学讲笑话吧。陈你讲第一个。好，我们看这个。不要，来看一下那我讲这个这个他讲了一句话，他说我非零向量。那这两个向量，他说发生平行，以前在数字版，在图形版的时候，告诉你说平行太好了，平行就是这件事情而已啦，对不对？可是现在我代数版的话，请问一下，我要怎么执行这个感觉？代数版的话，我用绿色，就要告诉人家说你完成这件事情。没错，你就会产生这件事情。你的 A 向量现在是 T 倍的 B 向量，以前说这样子就是平行的意思啊，现在我就说讲这样才是平行的意思，因为代数啦。OK 老师，这些代数化之后代表什么意思？代表 S1，电脑好像快要宕机了，就等于 T 倍的 S2 逗点 T 倍的 Y2。好，那这件事情代表这两个向量会相等。那相等的意思就是有相同的开始大家都在相同的开始原点那要相等的话，那有相同的结束的点。那相同结束点，那就是这个点坐标等于这个点坐标。所以我们在
新的代数里面产生平行的时候，我们就会得到原来你的 S1 就会等于 t 倍的 S2， 你的 Y1 就会等于 t 倍的 Y2， 这个很重要。好，但是这件事情呢会被衍生成下一句话，它就把 S2 除过去，变成了 S1 除以 S2 等于 t，Y1 除以 Y2 也等于 t。好，所以我们就得到这句话。如果你说你平行，以前告诉你会发生这样，现在我告诉你会发生这样。好，看一下这个图形，题目讲，我聊一遍啊，对。好，就讲这句话，这个。好，反之亦然，反之一成立这件事情，帮我把它涂掉，这整句话把它涂掉。说得好，为什么？因为整句话都错了。好，我现在只是证明给你看，可是整个题目的说明我还没讲完。好，我刚才说，如果你要平行，在以前告诉你就是这种现象，加入了代数式就变成这个现象，这个现象衍生到最后就变成这个现象。最后我就说平行跟它好像有一个感觉，好，但这个感觉有双向的问题，双向的什么问题？知道左边什么问题？知道左边可不可以推到右边？知道右边可以推到左边？这个问题，我们都说这是一个现象，这是一个现象。好，它这个现象可不可以知道这个现象？这个现象可不可以知道这个现象？好，请问一下哪一个箭头是对的？哪一个箭头是不对的？我们刚才的说法，反之亦然是告诉你两个箭头都对，但是不对。这两个箭头有一个箭头不对，哪个箭头一定对？右边到左边是对的，左边到右边是 maybe 对 ，maybe 不对 ，OK？ 为什么它不对？你要记住哦，当我们转换成代数式，我们在代数式里面就有代数式运算的瑕疵。我们在数学的运算里面，数字的运算里面的两个最大的瑕疵，一个在除法，一个在开根号。所以开根号的瑕疵，我们已经努力的克服它，用什么克服？创造新代号 i 啊，你根号里面本来不能放负的，我帮你放负的，放了负的之后，我再创造一个新代号就结束掉。可是有一个重点就是除法我还是不能解决掉，你除以0我还是不能代它，对不对？所以你看这个地方。我们最后结论竟然做除法，做除法有没有问题？有问题。你从左边推到右边，你说你可以做除法，可以吗？你在写坐标的时候，你难道不会发现这个坐标是0，这个坐标也是0吗？所以我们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给你啊，3逗点0这个向量有没有跟2逗点0这个向量平行？很简单嘛，3逗点0就是从原点到3逗点0，2逗点0就是原点到2逗点0，它都在 S 轴上跑，它是平行的。它们平行，可是请问一下，你有没有写出3除以2等于0除以0？你写不出来，所以过来有问题。可是他不是说非对啊，我3逗点0又不是0向量，0向量是两个都0的。所以今天这个问题过来的时候有瑕疵，有瑕疵就要记住有瑕疵的地方。所以要记住，我们在算的时候，如果你使用的是这样子过来的算法，算到一个问题，你要回来检查，或者是少一个答案，你要知道你少什么答案。你那个答案就叫做 S 分量或 Y 分量的答案，因为你走 S 的方向的话，就是有一个 Y 分量是0；你走 Y 的方向的话，就是 S 分量是0。这两种向量会不见。好，听懂意思啊 ？S 分量、Y 分量是0，就是 A 逗点0，这就是 Y 分量不见，就是0。而0逗点 B 就是什么？就是 Y 的方向 ，S 分量会是0。好，这两个问题，好，就这样。好，这样问题。教完。我好辛苦，我一直讲话你又不讲话哦不，好 ，OK， 这样可以吗？好，那你们就我休息。好了，我给你们看一下，为什么要讲坐标化导数？其实我们刚才有一个题目，我们花了一段时间，还写了那个什么复杂不复杂的，对不对？后来有同学说这两个看起来都一样而已，对不对？好，那为什么要讲这种差别呢？看一下，
因为其实后来我们发现这种难题啊，其实后来会透过一些技巧就会把它处理掉。来看一下刚才那一题，刚才那题他本来想着这样子丑丑的，我不太会，但是后来我们就会开始出大绝招，就是你题目的要求又没有很严格，所以后来我就开始默默的把你的题目加坐标加了。你说什么比例我都把它变成坐标，你说2:1我就变成2逗点0跟3逗点0。你说3:2，我就0逗点3跟0逗点5。好，加好坐标之后，你要的 P 点其实就是2条直线的交点。我交出来 ，P 点结束。啊 ，P 点结束之后，因为你现在的向量是可以坐标化的，所以请问一下你的 AB 向量就是 P 点坐标，没错。你看一下 AB 向量就是2逗点0，A 向量其实就是0逗点5。记好。好，那我告诉你 ，P 点 A 坐标就是由它决定。P 点的 Y 坐标都是由它决定，为什么？因为它不会决定 A 坐标，它不会决定 Y， 它不会决定 Y 坐标，它不会决定 A 坐标。好，到这里。所以最后加坐标，让我这个题目没有花任何脑筋，我就把它解完。为什么？因为我单纯只是在那边算答案而已。你看到没有？这个就是加坐标的好处。好，给大家看一下，看得懂的先看一下，反正到后面我们还有类似的题目。OK， 这样可以。好，这样可以了。看一下。是不是每一题都可以这样子？好，所以请你把上面这一题加坐标一下。啊，其实每一题都可以加坐标，只要你是图形，我都可以加坐标，除非你有特殊角度、特殊特性。像这种东西讲得很松散，看这个题目的叙述也是很松散的。为什么？因为你随便画就可以画出来了，你又不用特殊的量法，就可以把它画出来，表示它很松散。所以基本上你用坐标画就 OK 了，这样懂我意思吗？好，就讲到这里了，就做这里，好困。好，没问题，没问题哦，没问题哦，没问题哦。关掉哦。这个坐标法你可以看一下。后面那个可以帮我关掉。盖起来就好。